再来看台北市长蒋万安嘛批评赖政府失职，呼吁讲要爱公布谈判的过程，嘛望讲会当停止8月23的大罢免投票。另外，新北市长侯友宜是讲伊早起有接到一寡企业的电话，望讲政府要爱提出具体办法。婚姻馆长张立生嘛呼吁政府爱公开谈判的过程，做好相关的应用。也毋过，台南市长黄伟哲是认为目前看起来无牺牲农业，台湾并无输。美国公布台湾适用的对点关税税率是20%，比日本、韩国的15%较悬。外界烦恼会对台湾的国际竞争力造成冲击。台北市长蒋万安批评赖政府失职，除了呼吁公布谈判过程，也话停止8月23的大罢免。民进党政府还有赖清德总统却发动大罢免，却将心力全部放在内斗上，而没有团结一致对抗关税的冲击，这是政府的失能。所以在这边我要呼吁民进党政府以及赖清德总统停止823的大罢免。我们也必须要求政府公布相关谈判的过程。讲说是暂时性的税率，那这些暂时性的税率到底时间多久？范围多大？条件如何？能不能比15%还低？我希望赖政府要勇于面对，要跟企业一起站在一块。新北市长侯友宜嘛讲，透早就接到真侪企业的电话，对20%的关税真歹接受，话政府爱提出更加具体的方法，让企业安心。婚姻馆长张立先是呼吁政府公开谈判过程，才会当做好相关的应用。整个谈判的细节内容到底是对台湾有利还是不利，还是相关的内容是什么无论在农业、工业方面我们要如何因应，我们也知道要知道现在谈判的底线到底在哪里。虽然是一个暂时性的措施，但目前来讲，对台湾来讲，并没有特别的这个吃亏以及受伤。对台湾的国内的产业的保护来讲，也目前为止也没有看到进一步的这个农民权益的沦丧。以现阶段所揭露的讯息来讲，台湾并没有输。台南市长黄伟哲认为，台湾的关税比加拿大墨西哥也甲台湾传统产业的竞争对手，其他东南亚国家更加低。以现阶段公布的消息来看，台湾无输。记者采访报道。